大家好啊，高坝地铁逃生吧！这个赛季也是要马上结束了，大家们都赚了多少钱呢？又开了多少个金砖呢？那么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吧。前面的地铁口有人。哦，莫有火，小伙伴是怎么进去的？我们就被卡在这里了。不过小伙伴也是成功拿下了他们的燃烧品可真多啊！掉了一个6级甲和精致钢铁 QBZ， 也是来开箱子，看前面的箱子被开了，说明还有人在这里。挨一枪脚一枪，身体就差一点了，呜呜呜！妈妈呀，有狗！还好起来了，不然就死了。赶紧进来打个药。我去，这个狗真讨厌！快呼叫小伙伴，不然就被咬死了。打完药过来看一眼，这个人掉了什么？一把枪还行吧。拿完东西就来这里观察一下，结果有人用滑索过来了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偷袭！哈哈哈！哦，莫后面打起来了，看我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掉了2把精致的枪，还不错。偷袭！被他们偷袭了，他们去小伙伴脸上了，我们要赶紧过去了。哦，莫不过还好打掉了，掉了个6级包，听见脚步声了。又看见一个。2个紫光好了，我们整理一下东西吧。大家们看一下，掉了很多精致枪呢。小伙伴也是开出了黑卡，就顺便开个黑门。不过就是说，黑门里面什么都没有，金条也没有。不过最后也是成功返回了，这一把成功实现枪械自由，哈哈哈。那么我们就下个视频见吧，拜拜。